睡不着觉。白天我睡了一天了，已经来到晚上了。我咳嗽还没有好，煮开了一点水，开窗看下。买了一点药，消炎的药。我准备吃这2种药，看看能不能把咳嗽治好。先吃一点消炎的药，再喝一口水。买回来有2包这个小龙虾，这包也是，这包是青菜、菜心。做一点饭吃了。在煮饭了，饭煮熟了，把饭拿出来，饭有点焦了，不多不少。先做一点小龙虾吃。小龙虾里面放有冰块，我把它放进热水里面。等溶解了以后，就可以炒了。
蒜已经解冻了，小龙虾已经分成一个一个的。然后我把水倒掉。没地方放了，就放在菜板上了。洗一洗这个炒菜呢。首先放一点油。油热了，再放入小龙虾了。再放一点盐。开始翻炒了。小龙虾已经慢慢的变红色了，但还不行，再继续炒。再放一点水进去，我用手来，再放点，再用这个锅盖盖住，等它煮它个7、8分钟就可以了。现在冒的烟还是比较大的，摇一摇它。
煮了有好几分钟了，可以了。倒出来了。我再炒一个菜心。先把菜心切了。切好了。放一菜。
青菜快，菜心快炒好了。好了，2个菜，先吃一点青菜。炒出来的小龙虾，这是菜心，吃一口饭。吃一个龙虾，我买的是不怎么大的小龙虾的，这看起来挺小的一只。吃一口青菜，现在我感觉像这碗这么大的饭，我还想再吃多一碗，肚子太饿了。
好好吃啊！